徐队，我已经找到澎湃的藏身地了。你在哪儿？谁让你去的？收拾东西，马上走。别动！我跟你说了多少次了，让你等我，等我。你是个警察，你不是一个侦探，你不是一个人在战斗。你不想听命令，以后就给我滚蛋！小月，徐队，徐队，我今天没有听你的话擅自行动，的确是我的不对。我希望你能原谅我。什么？对，哎，是我的问题，我应该冷静。我知道我老惹你生气，老做一些让你觉得很白痴的事情，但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这件事情是我没脑子。我希望你能感受到我认错的态度。没脑子这个词好吗？真的好吗？那这个词，徐姐，我确实是没脑子，我没脑子，我挺聪明的，我跟你讲。原谅我，徐队，今天的事情确实是我太冒失了，对不起。冒失这个词好吗？是不是有点太文绉绉了？徐队，今天的事情确实是我太缺心眼了。缺心眼这个词哈，显得比较真诚。如果以后还有类似的事情发生，我绝对听你的。对不起，徐队，我今天的事情确实是太缺心眼了。如果以后还有类似的事情，我一定是100%的听你的。怎么了你？又有年轻人，注意休息，你这黑眼圈。晚上别老瞎折腾，早点休息。别以为自己年轻熬上几个晚上也没事儿，老了有够你受的。不是，你什么情况？我能搬回原来的宿舍吗？吵架了？方便吗？不方便啊？不是哥不帮你啊，那个咱们宿舍床位都被指导员安排出去了，现在没空调，哥也没办法。不是之前跟你说了吗？咱们老大就面冷心热，吼啊！你们俩，跟我出来一趟，开个会。哦。走吧，一起开会。我不去了，徐队都没叫我。走吧，快点。没叫你就不跟我们走了？走吧，快点儿。闹脾气呢，哄有我。急了啊！快点。接澎湃的那辆车查过吗？什么情况？齐然。啊，查了吗？查了，接澎湃那辆车的车牌没有登记记录，应该又是假牌子。行车轨迹呢？那个车在逃跑以后，在环岛公路往北开了一段，后来就进了一个小村子，就再也没有监控了，应该是提早有准备。这一块主要是大宇在负责。我自己看报告吧。散会。
邢队找你谈话啊？嗯，叫你干嘛呀？他让我休假几天，让我想明白。休假？你想什么呀？他想让我成为一把剑。剑？你看这大领导，说话高屋建瓴，可以。我觉得呀，就觉得你可能是压力太大了。过两天要不哥请几天假，带你去海边晒晒太阳，然后去吃点小吃。啊，对，那个旭东，我说你这个脑子呀，真的就是，他现在需要解决的是思想问题，不是肚子问题。你赶紧的，徐队等着开会呢，快点儿。回头再聊啊，哎，回头再聊啊。案子结了没？上次演出你的花和礼物，又感谢又无语。详细的见面聊。行，我正好今天没任务，要不然……真不好意思啊，最近案子太多了，错过了你的演出，下次一定弥补。喂，51。哎，大宇，你在哪儿呢？我在京海呢，怎么了？那你能不能来一趟随城啊？没什么事儿，就是想你了。哎呦，这几天没见就开始想我了。对，哦对，还有一件事情，那个这2天我能不能去你家住2天啊？随时都可以啊，你就来家里好好住吧。我知道，我不跟你客气。对，行，那就晚上还是下午见？下午见吧，下午见啊。好嘞。我到时候带你在随城好好逛逛，好吧？那少爷您开心就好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，拜拜。你不是说回家吗？这不还是酒店呢？啊，我以为你在随城找媳妇儿了，要在这安家呢。哎呀，少八卦了。哎，这到你就知道。啊。哎，等一下，不会一进去又是一堆人吧？你还好意思说呢？上次你先走了，弄得我多尴尬呀。你尴尬，我还尴尬呢。没人进吧？上次你突然一下给我整了那么多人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我是觉得啊，你既然到随城了，需要这些朋友吃个饭，撑个面子，我没问题。但是你得提前跟我说一声，让我知道。好了，怪我好吧，大少爷。可不怪你吗？怪我好吧？啊，这个小家还不错吧？小家，这不就是个酒店吗？这不是酒店，这就是家里。不过呢，不是我家，是你家。我家？对呀，你不知道吗？这个酒店是你爸在随城几个地标项目之一，是你王少爷的家产呐。你爸知道我在随城了，就让我过来住了，我就住在那边。51啊，我说了很多次了，老王是老王，小王是小王。哎呀，大宇，你也别跟你老爸过不去啊。其实王叔还是挺支持你的。行了，不说他了，收拾东西，我一会儿带你去吃随城的特产，土笋冻。哎，老刘。哎，陈总，听说你刚到随城，
想说你什么时候去工地，咱们正好见一面。行，我知道了，我再开车，一会儿回你啊。哎，好嘞。哎，这地儿离我那工地挺近啊，要不先陪我去趟工地？也可以啊。嗯，走。老梁，哎，陈总，陈总，这位是？啊，这是我朋友，叫他王警官就行。警察在这儿干事可得打起精神来啊，别出差错。那一定，那可一定。啊，大宇，看看。好。工程部那些工人都按时进了吧？都进了，都进了。为了赶进度啊，我还特意从外地找了一批工人过来。等一下，5一。看那个，怎么了？帽子呢？啊？哎呦，平时吧，我们都是严格遵守规定的，这不快下班了吗？所以有个别的工人他就没有在意这个事情。你现在就得让他们带，这每一分每一秒工地的安全问题都是人身大事儿。你看那个，还有这个都没带，还有我们俩的安全帽呢。哎呦，这我现在就过去。马上就让他们戴上啊！这群工人，快去！我都说了好几遍了。来，你帽子戴上啊！还有你帽子。5一，虽然我对我爸的工程问题从来不过问，但是工地的安全知识我还是略懂一二。要是真出了什么事儿，你真担不起这责。啊，我明白，工作的事情我懂。你先在这儿等一会儿，我去跟老刘说点事情。你懂，记得给我拿个安全帽。这小子。你怎么又擅自行动啊？你别动啊，在那儿等着我。小伟，哇，好饱啊，师傅。早知道你这么能吃，我们就去吃自助餐了。还是这儿的美食好吃，这儿的风景好看。想你了，师傅。我知道，以前那个事儿你一直放不下，可都这么长时间了，能放下就放下呗。想起以前刚进刑警队那会儿啊，咱们每结一个案子，就会找一个街边烧烤摊一坐，一人一箱啤酒，不喝完不许回家。时间过得太快了，年轻那会儿啊，真的是精力无限呐，就跟现在新进队的那批年轻人一模一样。行了，你别跟我兜圈子了，有什么话就直说吧。行，不跟你唠弯了啊。今天我找你过来，就想说说那个王大宇。王大宇啊，警校毕业的高材生，这么好的条件，愿意主动下沉到基层锻炼，说明他是真的有想法。他是真的想当一名优秀的行动队员呐，而且咱们队里边也确实需要像王大宇这样年轻优秀的新生力量。你就带带他呗，你一身的本领，想后继无人呐。想带，
小娜，你找别人带吧。这个问题还是得由您来裁决。吴双啊，我知道新兵不好带，他是个新人，有必要这么较劲吗？袁局，那我直说了，他是一个高材生，可能有自己的想法，但也不能太有想法。无组织无纪律，在我这儿我应该怎么带，我也带不动。金国良，有，把他给我叫过来。是。王大爷，来一下，把门关上。袁局，您找我？你想让他走是不是？你也想走对不对？这就是你们两个工作了几个月的结果。不是你什么意思呀？你背着我来找袁局，说你想走。你如果想走，你直接告诉我行吗？不是我想走，是徐队的意思，好像是想让我走。不是你什么意思？我哪敢有什么意思？这是对上司说话的态度。好了，不要再说了。队伍的安排是你们决定的吗？那还要我干什么呢？好了，回去写个检查，一人一份，明天交给我。去吧。是，保证完成。徐队，有事吗？我的检查书写好了，给我干嘛？我想让您帮我检查检查。可以。啊，还有一件事，徐队，我真的不想离开这儿。知道了。把门带上。很会啊。团结是队伍的第一要求。
团结是队伍的第一要求。写得不错啊，啊，哎呀，看了你们俩的检查，我真是挺欣慰的。瞧瞧，写作的思路、段落的分配都很一致嘛，这说明你们俩有可能成为一对很好的搭档，不错，我收下了。哎，元军您说的太好了，要不然这事儿就到此为止吧。徐队和大鱼手里边啊都还有案子，两个人平时啊确实也很辛苦。那这个事情就到此为止了，你们两个好好的。是，走吧。徐组，还有几组？哎，我不是那意思。今天我才发现呢，你是咱们队里的队霸呀！大家都得让着你啊！但是队霸同志也没想到，会有一天有人让你写检查吧？差不多行了啊！你以为人家袁局真看不出来啊？他说你跟王大宇俩人写的检查有默契，那是给你台阶呢，你还不赶紧顺坡下去？哎，我懂。你自己练会儿吧，好吗？你让我自己静静。我练完了，我想跟你说点事儿。你说。你说你老大不小了，他一直单着。哎，池一飞啊，据我所知，他一直也单着呢，还不如你们两个，很般配呀。老邢，拿副拳套去。干嘛？咱俩切磋一下。我疯了，我跟你打，真是。别走啊！走了。徐队，这次这件事情是我的问题，我给您道歉，对不起。您睡了吗？谢谢。我就当您原谅我了。晚安。3号楼、5号楼、9号楼钢筋笼都打了吗？啊，都打好了。陈总，您看，这边的话，这边，还有后面正在进行。安全帽戴了吗？啊，都戴好了。
老刘呢？啊，老刘在那边。叫他过来。老刘，这个你忙吧，你去忙吧啊。陈总，老刘，安全检查都通过了吗？我怎么听好多工人说，很多项的安全检查都还没有得到审批。陈总，你就放心吧，在咱们工地啊，安全是绝对不会出现任何问题的。你记得把这些杂事做好再做工人。你就放心吧，陈总。陈总，天太热了，不然咱去办公室坐一下。等会儿，我这还没说话呢。别乱来！等会儿，你刚说啥？老哥。等会儿，我这还没。这儿。杨皮，不要吧？不要。小王。对是。炸皮还没说话，着什么急呀？受雷暴雨天气影响，昨日我市新安区辉煌集团旗下一处工地遭遇雷击，4名工人不幸身亡。据查，此次事故原因为施工失误。目前，该项目负责人正在现场核实情况。你们干什么呢？高压线能埋错？啊？钢筋笼都能打到电线上，死了4个，你们怎么干的工程？你们先去干活吧，注意点啊！大宇，武艺，新闻我都看到了。工地的事情怎么搞的？哎呦，就之前土方回填的时候，高压线埋错了，工人就把钢筋笼打到高压线上了。这，我跟你说了多少次了，要合规，要合规，你怎么监管的？你监管出4条人命出来。我也没想到啊，我一直是再三嘱咐的，我一直要求他们合规的。你现在不仅仅是违章问题，出人命是要负法律责任的，你承担得起吗？大宇，我知道了，好吧，你不要再说了，我现在烦得很。下面挖出来一个人，真挖出来一个人。先挂了。没事吧？打电话。喂，好的，我们马上过来。徐队，刚接到110转来的案子，辉煌地产在施工时发现一具尸体。辉煌，前天电死人那个。对，就那儿。出队。好嘞。好。速度。来了。徐队，你去哪儿啊？快点！行动的讯号。冉姐，到底什么情况？刚接到的就是上次出事故的辉煌地产工地又挖出一具尸体。往那边一点啊，再过去一点。你是一直在这个工地干活吗？快进去。你第一个发现的，在这儿是吧？怎么样，你们？暂时还没什么进展。怎么样？尸体腐烂的情况比较严重，颈部有勒痕，应该是被人勒死以后埋到下面的。详细的情况还要回去做一个全面的检查才能知道。这是我在死者身上发现的，应该就是他本人的身份证件。颜标。第一个发现尸体的工人，颜标认识吗？彪哥，我们以前的工头，这死的是彪哥。不确定，有需要再叫你。好，谢谢。谢谢配合啊。
项目负责人在哪儿？陈武一，看你睡得也晕了，歇着呢，我叫去。楚一，你回来。哎，警官好。怎么称呼你？陈武一。我姓徐。哦，徐警官，你好，你好。我想向你了解一些事情。没问题，我一定知无不言。灰色玻璃上沾满了雾，茶杯还有残存的温度，忽明忽暗的光线飘忽，是谁的迷途？记号已被涂改的模糊，足迹变成追踪的信徒，就在角落窗外的脚步，谁能看得出？谁能看得出？谁能看得出一朵黑夜里的玫瑰，铺满真相的蔷薇，谎言正在摇摇欲坠，谁能在故事结尾？沾满了雾，茶杯还有残存的温度，忽明忽暗的光线飘忽，是谁的迷途？记号已被涂改的模糊，足迹变成追踪的信徒，就在角落窗外的脚步，谁能看得出？谁能看得出？谁能看得出？一朵黑夜里的玫瑰，铺满真相的蔷薇，谎言正在摇摇欲坠，谁能在故事结尾？一朵黑夜里的玫瑰，铺满真相的蔷薇，摇摇欲坠，谁能在故事结尾？灰色玻璃上沾满了雾，茶杯还有残存的温度，忽明忽暗的光线飘